在这种澡堂子啊，喝着一口，吃着一口，旁边还有一口茶。您觉得这种澡酒文化，澡堂子那个澡的酒的文化，接受吗？这啥地方啊？这是？哎呀，来了来了，终于来了，带你体验一下南京的老澡堂文化。我们吃点喝点，走。这里面还能吃啊？能。上个上个，打听打听。好的，好，这边换鞋，走。感觉不错吧，范梅？这个澡堂子是我30年之前感受过的。啊，对啊，现在很少了呀，越来越少了。就是当时那个在无锡啊，我老爷爷带着我，我小时候那会儿，也是这样子。衣服通常我们是挂顶上的。啊，我们这边衣服是放这儿。洗澡喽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袁师傅，给个热巴子。怎么样，老秦？快活不快活？皮都脱掉喽，泡的。告诉你，我们南京人鸭子是怎么浇卤的？哎呦我的妈！必须要上嘴，哎，这样就灵魂了。怎么样？感受到我们这的泡个澡嘛，就泡个澡，搞这么多菜，哎，吃着喝着泡着嘛。哎，下午茶，下午茶。革命的小酒喝起来，船自冒头，小酒一两，不要多喝啊，不要多喝。澡堂喝酒我还真第一回，拜你老师所赐。走着。啊，那什么筷子装什么四人的？干一干！你本身也是不是四人对吧？嗯，哦，看我的，录不下来。嗯，慢一点。哦，这个还喝着茶嘞！南京的澡堂文化，有吃酒的，有吃茶的。这个都是包浆了，口袋里还有什么好东西啊？长长见识，要手扶哎，供他的这个茶，这个叫茶腿，这个就叫燕嘴。俺们喝桃，抽抽香烟，喝喝茶，这小日子，哎呀，老澡堂子啊，享受的就是这个服务。对，南京人叫下壶，像我们在南京喝这种酒什么呢？一般就当下午茶，泡泡澡，发发汗就没有了。晚上吃正餐，晚上还得再来一顿啊，那肯定的呀。很多老南京都喜欢，马上带你看，有人在澡堂还专门有存酒的，澡酒文化，洗澡这个澡，对的。这家浴室算不算百年的？谈不上吧，不是。这家不是，南京有很多百年老澡堂。中华门的瓮池，人民传承了老澡堂的文化。嗯，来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喝一个，来啊！你们这边价格怎么样？贵吧？这个不贵啊，澡票不办卡15块，一个下午12块。因为现在生活压力太大，很多人都喜欢到这来放松的，深深一口。哎，这是消毒的，来，老哥尝一下。三镇口粮酒，哎呦，老哥口大，自然的，哎，自然的。走啊，再下去弄一把。干嘛不是冲过了吗？哎，你不懂了吧？你一把泡不透，人容易皮，多捞几把捞透了。南京人洗澡最起码都要下2次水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大浪，嗯，怎么样？我一走进来，瞬间穿越25年，就是进这种澡堂子。但是呢，不像这边，像你这样子吃一口还喝一口。我们那边泡会泡个茶，干两个小活，躺一躺，就这样子。那太单调了。澡堂虽小，汇聚啊很多的天南海北的奇闻异事，都在这里可以得到体现，都你都能接受得到。